Hello， 大家好，今天想为您带来的地图是废料处理站。那这个地图是由 Dimaka 所指定的，他刚刚那一场打输之后，他打了 Gold Scrap， 就是选这张地图的意思。好，那双方一开始都很有礼貌。那 TLO 呢，也是常常被称赞是一个有礼貌的玩家，他并不会做太多过分的言语挑衅啊，例如爱抓之类的。啊，他也是打赢打输都会喊 GG 的那一种玩家，很好。啊，不过实际上，在我看过他有一个系列的这个影片之后呢，就是他在还在测试阶段的时候虐亲手的这个影片哦，让我觉得他是实际上个性应该是很机车的一个人啊，当然是有趣的机车那一种啦。他还会装嫩，跟对方讲说，哎，他也很嫩啊之类的。对方说他只是一个青铜玩家，他说：“哎，对我也刚青铜没多久。”骗笑哎 ，TLO， 你要骗谁 ？OK， 那这场地图呢？这张地图是我觉得相对来说都算公平的，但是会对虫族有利一点点啊，因为这个包夹的场地都包夹的状况都能由虫族自己创造出来啊。那只有一个点，就是从这边过来的话，机械部队从这边进来，虫族必须要把他们骗出来。你绝对不能机械化部队在这边的时候你去打他，那这样你能打到的面只有一点点而已。那对方机械化部队你进来这个，比如说 Rock 是他机械化部队，好，你只要虫族进来这个任务，你他所有单位就打得到。啊，你卡在这边的话，卡在这边。大家 range 都三嘛，刚好就是蟑螂的 range， 要打到的话，剩下单位都卡不到了。OK， 这是题外话。好，那这一场呢，我们来看 TL 会做出什么样变化的战术哦。他也是一样，一开局，一兵营一军工厂，不过兵营没有马上升马林，啊，他先升级了这指挥中心。Dimaka 这边呢，啊，标准开局。不过他这一场是有裸霜，或者是先盖 BS 啊，这是裸霜。OK， 那 BS 跟二宝会同时好，差不多时间。好，那 TO 这边呢，没有做任何的枪兵，然后升级好丹瓦斯。好，来看应该会出二狼啊，不然要出什么？他有一只 SCV 留在这边看，双方的手速都是非常快的，平均都197、150左右，很高，不停的在操作。那 TLO 呢？第三个建筑物竟然是二宝，我的妈呀！第四个建筑物才是瓦斯。好，那他现在做的兵役单位是二狼一只，就一只二狼就够了，要给对方施加这个二狼骚扰的压力。一只二狼就出来打了。那现在 Dimaka 这边呢，正在做狗，还有 drone， 两只狗而已，这两只也是 drone， 然后再做两只 queen， 啊，所以等一下会有四只 queen， 啊，四只 queen 可以守得住这个二狼的突袭，没有问题。那 TL 继续在做二狼，二宝已经剩一半，剩三分之一了。那现在 Dimaka 是做了狗来应付哦，然后对付这个变态的二狼，二狼顺利的撤掉小狗了，哇，一只，三只烧掉，再烧两只，哇 ，TL 控制很好，烧了五只，能不能再烧两只呢？六只。七只，哇，杀了七只 drone。那现在 Dimaka 损失了七只 drone 之后，这个在经济上面呈现一个劣势。然后 TL 现在盖了双星际港，看来是要走空军女妖了。女妖是吗？是不是女妖？我想应该是。不过他继续做二郎。还没有做女妖，第二个星际港准备这个下科技实验室，BB 移到门口，
放了一个 BU， 把这个口缩小。同时呢，这只 ACV 放在这边，确保对方攻击的时候，它能及早应对。那 Dimaga 这边呢，他做的最多的东西是 Queen， 有五只 Queen， 六只 Queen， 然后补 Drone 数量呢，已经反倒于领先于这个 TLO 的26只了。那现在 TLO 正在做女妖研发隐形。那我们来看现在这个战况，以现在看起来还是五五波啦，因为女妖没有办法，这个 Queen 够多的话，女妖不能给 Dimaga 带来太多的伤害，尤其在隐形还没成型之前。那在 Dimaga 现在正在研发虫穴，他也知道这么久都没有东西来打，必定有诈。那 Dimaga 这边的侦查呢，相对于弱了一些。你看 Dimaga 只看到了门口的组合而已，他还不晓得他要走什么样的科技哦。那现在 TLO 做了，已经有两台女妖了嘛，对不对？刚刚已经看到两台了，他又在做了一堆围巾。第一台，是第一台嘛？第一台在这里，其实现在两台。哇，迪玛嘎，这个完美的治疗，几乎没有损失任何一只后虫。然后这个坚强王虫出来了，对，没错 ，B 侧的 TLO， 那 TLO 现在继续做围巾，然后迪玛嘎这边下了 VS， 跟两只后虫，那这个 TLO 是在扫他的虫胎啊。还让他的高速公路断掉，不过后场追出来之后，差一点点就打爆，哇，打爆一只赚到了。OK， 现在 TLO 呢盖下了第三个星际港，非常的神猛啊！同时下了兵工厂，准备要升级。那 Dimaga 这边呢，依旧是做这个补 drone， 他现在补大量的 drone， 可能要去开矿。然后这个下了一个 BC， 两个 BC， 不对，就是对空的，抱歉，一个对空的，这一个在这，然后从这边过来就会被这两个打。这边我们看有没有下，这边没下，这边盖了一个 BB 来升级，我们看它升级什么呢？监察王从这边没有。看监察王虫他有没有在侦查呢？迪玛嘎这边其实都没有做太多的侦查哦，他都是反应型的。对不起，我又按到了。好，抱歉抱歉。那现在 TLO 这边呢，正在研发船的一攻，然后做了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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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围巾。虽然迪玛嘎这边已经做了这个飞糖哦。这一波骚扰也是失败，必须逼退。那飞糖过来拦截，同时 Dimaga 呢已经开了三矿 ，TLO 这边呢把家门口封住了，彻底要走空军，决战到底，双科技。